因为我想和你们谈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。今后的日子，我们互相陪伴，一起走下去，好不好？我当时说，我一说出我说我谈恋爱了，我说出这句话，我感觉他们就全场都是都一下子说不出话，不知道，一下想退票，一下子不知道该说什么。然后我后来再给他们表白了。其实我算是一个挺不会说话的人，因为我一直想感谢他们，但是我也找不到一个特别好的方式。我觉得这是一个。